呢也要分三口来喝，而不是由一口气把它喝下去啊。我们说一口气喝下去的话就是牛饮了，两口呢就是鲁饮了，三口呢才是品茗茶。品茗茶。那么其实大家在家里面都可以喝什么茶呢？在家里喝什么茶？在家里喝红茶，一般的红茶。味茶对女性朋友呢是非常好啊。那么今天呢，我给大家泡一道我们潍坊最有名的大红袍。大家呢，这边有个新上网，那个冰都是上网，新的上网。来开个。那么在这里呢，就给大家表演一个我们的红袍茶艺，大家好。